扭蛋咯。第一个是有音效的电锯，共有4款。来组装一下，完成。可换电池，先给一个赞。锯子是软胶材质，很安全哦。现在拉动拉绳，启动引擎。1秒变身链锯人，拿上电锯，迎战苦力怕。下一个是会震动的电锯，共有5款。装起来，完成。长度约14.5公分，跟上一款比大了不少。按下开关。咦，震动感不是很强，感觉上一款比较好玩。当做公仔小道具还是很可以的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按赞订阅，一日一扭，明天见哦，拜。